你好，今天这条视频教会你用财经口播剪辑技巧来剪本地生活类口播，还是老规矩，从素材导入到成片输出，完整解读，练习素材自带补充素材，欢迎练习使用。好了，我们直接开始，特别是做餐饮的老板，一定要仔细看哟。将主素材放置到时间线开始剪辑，根据个人习惯先调好美颜效果，然后用神器智能剪口播，把多余的停顿和口误切掉，全选所有素材进行智能字幕识别。字体用思源粗送，注意字号不要挡脸。简单的粗剪环节就此结束。下面我们要花精力重点处理视频开头。这一期开头是重点工程，别让平庸的开头毁掉你辛苦准备的内容。现在就带大家一步步实操，建议点赞收藏。首先我们把前2句话提到上层轨道，并延长至第3句话结束。这就跟周一的早会一样，能拖多长拖多长。选中一句，字体改为烟波颂，假装我们的项目预算请得起书法大家。这一句话字号调整到14，字体改为金陵体。最后一句话的重点字单独选中，用黄色高亮出来，就像 Excel 表里那个永远完不成的 KPI 一样刺眼。将这一句话改为竖排版格式，放到人物的右边，给主角腾出充足的摸鱼空间。使用花字库里的这个渐变花字，颜色改为黑色，毕竟打工人的眼圈也是同款渐变色。将这几句话做一个排版。这个数字5，我们选中后使用字体思源粗送，让它看起来粗壮一点。在职场上比较抗压，回到第1帧的位置，给主播素材打上关键帧，把打工人牢牢锁死在工位上。在后面5帧左右的位置调整缩放到120，做一个轻微放大的效果，精准模拟老板突然凑近看你屏幕的压迫感。后面一段我们直接复制一层主播素材出来，将复制出的这层轨道静音。这叫职场生存法则第1条，多干活，少出声。添加我们准备好的视频素材，放在2层主播视频轨道中间。妥妥的夹心饼干打工人，给上层主播的素材添加圆形蒙版，把平时多余的脾气全切掉。将蒙版描边打开，样式选择发光，颜色改为黑色，五彩斑斓的黑做不出，这种加班熬夜的纯黑我们手到擒来。调整一下头像的位置和大小，再在中间的轨道添加我们准备的背景素材，将不透明度调整到60左右，给疲惫的灵魂留点透气的余地。后面2句话我们借一段新的视频素材，修剪好素材时长，就像月底贴发票凑报销一样精准无误。将这2句话提到上层轨道，并延长至整句结束，给文字做一个排版，然后到字幕页面进行断句，把长难句拆了，就像把背不动的大黑锅甩成几个小锅。腾出位置延长这一句话，这一句单独选中字体，改为灰墨体，尽情挥洒一下我们所剩无几的青春。在贴纸库中搜索关键词火焰，添加到时间线上，假装我们的工作热情正在火热燃烧。这一句的关键词我们还是单独选中后标黄，下面这4个字我们全直接改为红色字体，毕竟这里提到了引爆，红的就像我那即将超额的信用卡账单。在这个地方给文字的位置大小打一个关键帧，后面的位置再定一下，把甲方的修改意见死死定在耻辱柱上，修拖动文字，让它形成上移的动画效果。祝各位本月的工资也能这样一路上升。这一句话字体改为燕播送，再次进行排版，添加入场动画呐喊声波，替我们在心里向世界咆哮。将这一句的不透明度调整到50左右，职场态度可以强硬，但惹事的存在感要弱。贴纸库中搜索关键词餐饮门店，找到合适的贴纸加入时间线上，并删除多余长度。早点删完，早点去楼下吃个龙江猪脚饭加个蛋。这里注意，素材基本上都要放在字幕轨道的下层，永远记住谁才是出钱的大爷。调整一下贴纸的大小和位置，让这3个贴纸高低错落一点，不要放得太整齐。整顿职场就从弄乱排版开始，使用自定义抠像绘制出我们想要抠出的区域，精准剔除那些只会抢功劳的同事。选好后点击应用效果，并打开抠像描边，选择单层描边，给后面2个贴纸也加上单层描边效果。大家一起穿上统一的打工制服，分别给这3个贴纸添加向左滑动、向右滑动以及向上滑动的入场动画，主打一个东奔西跑瞎忙活。特效库中搜索特效，左右摇晃加入到时间线上，同样将它放在字幕轨道的下层，调整一下特效的参数，不然晃得太厉害了，像极了我周5下午飘忽不定的心智。复制2个特效出来，给刚刚3个贴纸分别安排一个。一碗水端平是职场端水大师的基本素养，将它们2选中后，右键新建复合片段，强行锁死项目组。将这一句话关键的数字标黄后，调整这2句话的位置，在贴纸库中搜索地图，添加到时间线上，并删除多余时长，省得老板盯着地图给你安排跨城出差。修改一下这个贴纸的位置，修改好位置后，给这一句话添加入场动画随机上升，
给贴纸加添加入场动画弹入，干脆的就像早起打卡时弹出来的刷脸认证。在这里给这句话的混合和位置大小参数都打上关键帧，然后后面这个地方再次定一下，并将它拖到画面上方。最后这句添加入场动画向下露出，犹抱琵琶半遮面，跟年终奖发下来的真实数额一样，让人难以揣测。到这里我们先一起来看一下效果。餐饮老板在开业之前必须要拍的5条视频，如果你想在1周内迅速引爆你的门店，让方圆5公里的人都能知道你们家。很好，其实开头部分还没有完成，不过我们先来总结一下，这就叫敏捷开发，随时做 review 复盘，防止背锅。这一段我们的重点其实是在那几个餐饮贴纸的部分，我们为了给贴纸加上描边效果，先使用抠像将整个图片抠出。虽然这已经是带透明通道的贴纸素材，但是目前剪映还没有直接在边缘添加描边的效果，所以我们只能通过这种抠像抠掉全部的方法，利用抠像描边这个属性给素材添加上。这属于是职场经典的曲线救国行为，就像明明能在微信群里说清楚的事，非要拉你开个会当面念一遍 PPT， 但好在最后的效果还非常不错。好了，我们继续把开头剪完，添加我们准备的厨师炒菜视频素材，删除掉多余时长，只保留精华，毕竟老板只看结果不看你炒菜流的汗。将刚刚的背景复制过来一份，时长与炒菜视频对齐，再添加我们准备的卡片素材，使用智能抠像将卡片主体抠出，再次点击自定义抠像，使用橡皮擦将中间的区域抠掉，给它彻底掏空，就像月初交完房租后被掏空的工资卡。从贴纸库的图形库中添加一个矩形，将它放到刚刚卡片镂空的位置，给矩形的填充选择一个纹理，调整一下纹理的方向，换个舒适的姿势继续搬砖，再复制一个矩形出来。这一个矩形我们使用黄色到红色的渐变填充，将它的不透明度调整到80左右，交换一下两个矩形的轨道位置，这一个矩形不透明度调整到36左右，上下级位置关系得随时看脸色调整。添加一个问号文本并打开阴影选项，字体使用新青年体，代表着我们面对莫名其妙的修改意见时满头的问号。做好后将刚刚这些选中右键打包成复合片段，把刚刚的左右摇晃特效添加到复合片段内，直接复制出来4层，暂时先隐藏掉上面4层复合片段。我们在起始帧的位置给位置大小打上关键帧，在后面几帧的位置再打上1帧，并调整位置和旋转参数。后面的几个复制出来的复合片段，我们依次做一下排列，形成类似扑克牌展开的效果。这里可能比较麻烦，需要一点耐心，就当是在费劲算怎么凑滴滴发票报销。将后面这句话提到上层轨道并延长，关键字使用黄色高亮出来，让甲方爸爸一眼就能锁住他想要的词。在字幕页面做好断句后，延长后面一句的时长，把前面的素材复制过来一份，将主播的素材也复制出来放到最上层，并添加一个圆形蒙版，将蒙版描边打开，使用发光效果，颜色改为黑色。带薪去洗手间时屏幕保护的暗光也不过如此。在贴纸库的图形库中添加一个矩形，修剪时长后调整矩形的形状，将填充中的不透明度降到50，圆角打开，参数调到15左右。在工位上必须要学会收敛自己的锋芒，添加入场动画渐显，把轨道移到下面一层，再添加我们准备的视频素材，依次选出需要的时长部分，不需要的废料就像过期的公司福利一样直接剪掉。之后给这一个视频素材添加一个矩形蒙版，将蒙版的圆角开到15，蒙版描边打开，样式选择发光，颜色使用黑色。做好后将这段素材往上挪并降低不透明度，调整好位置大小后，我们添加一个纯黑的背景素材，将刚刚素材的属性直接粘贴过来，不透明度调整到50，摸鱼的最高境界就在于表面看起来在动，实则都是复制粘贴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把属性粘贴给上面的两个素材，将这两个素材进行排列，排好后添加一个文本，直接复制一层出来。修改好文字后，选择后现代体，打开斜体，将阴影打开，不透明度调整到70，让字体斜着躺平，生动还原下午3点半我的工作状态。修改一下文字的位置、大小和字间距等文本属性，将这一句话和这两个素材选中后，右键打包成复合片段，下面这一组也是一样打包成复合片段，一锅端了，省心省力。将属性按 Ctrl+C 和 Ctrl+Alt+V 快捷键进行复制，给复合片段整体添加渐显的入场动画。在贴纸库中搜索火焰贴纸，添加到时间线上，使用入场动画弹入。在特效库中添加特效采访拍照到复合片段内，直接右键特效将它打包成复合片段，然后拖到素材卡片大小，添加一个矩形蒙版，将圆角开到15，
把文字轨道拖到最上面，不然被素材都挡住了。干了活千万不能被人抢了风头。到这里我们的开头就剪完了，一起来看一下效果。那这5条视频你一定要拍了，借助新进的热度和短视频的精准曝光，迅速吸引新客到店。很好，非常不错，很好，这个开头太棒了，这效果不得向行政多申请2杯续命咖啡的预算。我们总结一下，其实到这里才算是把整个开头剪完。这一次的开头比较复杂，所以我们分成2段来复盘，跟写双周报一样，要有严谨的层次感。后半段的这个开头是最复杂的，它涉及到2组很麻烦的特效，一个是那几张卡片做的扑克牌展开的效果，需要我们做好后一张一张去排列出动画。这里其实有点像以前做 Flash 动画的时候那种心酸类的感觉，纯手工打造动画，做的时候手酸的像连加了3天班，不过好在做好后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后面还有详细的2张素材卡片展示的效果，2张卡片也是我们分别用了2段素材，即配合蒙版以及图形和贴纸等等综合元素做成的一张卡片，之后再配合其他的图形和视觉效果才组合成了最后一句话的画面，一套花里胡哨的组合拳结结实实的打在了画质上。相信大家看出来了，这一个开头可以说比平常的开头要复杂3倍，时间也是花得很久。不过就像是1分钱1分货的道理，我们花了这么久的时间做出的开头效果是非常华丽的。剪辑工作就是这样，你掉的头发和视频最终呈现的炫酷程度永远都是成正比的。所以既然选择了这行，就学着戴上降噪耳机，屏蔽一切催更，静下心来慢慢打磨自己的作品。之后我们返回到主时间线，把刚刚的扑克牌卡片粘贴过来，前面的素材也直接粘贴过来一份，修剪掉多余时长，这里添加一个文本，打开阴影，并将不透明度调整到70左右，模糊度调整到 5%， 就像老板在饼铛里画的大饼，永远模糊且半透明。这个文本放在卡片的左上角当做序号使用。这里是一个细节，这细节就像我们在职场夹缝中抠出的那一点点体面。进入到复合片段内，修改一下文本，将文字改为竖排，字体选择后现代体，将阴影属性打开，模糊度调整到5，不透明度调整到70，将刚刚的序号复制一份放在右下角，并做一个倒转，模仿扑克牌的正反镜像效果。这里又是一个细节，细节拉满的话，建议可以直接把这段转给 HR 申请涨薪。做好后，我们返回到主时间线，右键打包成复合片段，修剪一下多余位置，进入到前面卡片的复合片段内，将其中这一张粘贴过来，补在刚刚前面剪掉的位置。职场传统美德之拆东墙补西墙。进入到复合片段内后，添加一个视频素材，时长不够，我们就将倍速放慢。水时长的套路就跟摸鱼时敲击键盘强行降速是一个道理。选到想要的片段后，调整位置大小，从官方素材库中添加一个竖版的黑场素材，将属性粘贴给这个素材，不透明度调整到50左右，添加一个矩形蒙版，调整蒙版的形状，让它与卡片对齐。这一句话的阴影颜色我们改为黑色，素材的整体不透明度调整到50左右。我们将属性复制后，粘贴给上面的素材，并返回到主时间线，也粘贴给后面这段素材。能白嫖的属性，绝不多点鼠标中掉一次。先暂时将字幕隐藏掉，快捷键是 D， 眼不见心不烦。选中这一堆素材后，直接粘贴给后面第2个观点的开场。进入到复合片段内，我们替换成新的素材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粘贴给后面第3个观点的开场，并替换掉内部的素材。后面2个观点也是，我们开场都是使用这同一个复合片段当做模板，然后替换掉卡片中间部分的素材。只要核心皮套换得快，老板就看不出我在流水线作业。替换的素材一定要和这一观点的主题有关系，记得2个角落的序号要跟着更改，不然好不容易做的细节成了穿帮槽点。明天的早会你就是最显眼的反面教材。卡片分布好后，我们继续编辑后面这句话，先将第1句延长到最后，把关键字单独选中标为黄色。从贴纸库中找到这个厨师帽和这个小人的贴纸，放到时间线上，将它们组合一起，强行给小人戴个高帽。这马屁拍得毫无表演痕迹，把大厨的帽子给小人戴上。组合好后，右键打包成复合片段，调整位置大小，把它放在画面的左下角蹲着，将主播的素材复制一份放到上层轨道，把前面的属性粘贴过来，双管齐下，保准不出错。这2段素材延长到最后，文字配合画面做一下位置的排版，添加这个小表情贴纸，把它放在刚刚小人的脸上。我们直接硬生生手搓了一个小厨师出来，像极了咱们这个东拼西凑的草台班子团队。添加一个文本，修改好文字后使用古典体，将字体拖到下面轨道后，
添加入场动画缩小，把这一句话改为竖排文字放到小厨师的边上当个伴。后面这一段主播的素材我们再复制一份出来，还是粘贴刚刚原型头像的属性，添加我们准备的视频素材并删掉多余长度，把前面的背景素材延长。从贴纸库中添加这个人群的小贴纸，复制2份出来，排在一起变成人山人海的效果，强行营造出一派繁荣热闹的假象，跟咱们公众号虚报阅读量是一个流派的手法。将贴纸延长后，修改关键字的颜色，字间距调整到2，后面这句标亮关键字后，将字号拉大，并进行换行，再添加一个新的文本，打上一个问号后，将前面的属性粘贴过来。修改问号的位置和大小，并降低不透明度到50左右，像极了我满脑子工作疑惑，但又不敢大声问老板的虚弱窘境。问号阴影的参数也修改一下，给这些文字做一下排版，调整细节。这句话添加入场动画打字光标后，将关键字标黄，文字排版和前面保持一致。这句话添加入场动画冰雪飘弄，调整入场动画的时长。这特效凉风阵阵，像极了公司没发过节费时冰冷的人心。将整个文字改为黄色，醒目一点。在这一段的起始位置，我们给位置大小打上关键帧，在最后一帧的位置将缩放改到120，这样整段主播画面随着他在说话会逐渐放大，用脸逼近屏幕来向观众施加精神压迫。选中这一句话，添加入场动画向右吸入，在这里给位置大小打上关键帧，后面几帧的位置再次打上关键帧，之后把文字往左上方拖，形成动画，走位极其刁钻飘忽。上面这句我们添加入场动画随机上升，这一句话我们位置放在前2句中间并放大，将轨道层级放在最上面后，添加入场动画激光雕刻，用切割工具给文字拉2刀，把改了8版脚本的怨气全撒在字幕上，在后半段的起始位置给混合参数打上关键帧，在后面几帧的位置将不透明度调整到50左右。做好后，我们先一起看一下这一段吧。第一条叫做装修日记，先给自己设定一个讨喜的人设，然后告诉我们同城的人我是谁，我要开一家什么样的店，给足我们同城的人期待感。第二条叫做装修进度，把我们装修中一些好玩的事情分享出来，加深我们同城人对你还有包括你们门店的一个印象。非常好，你做的不错。总结一下，这一段我们主要是制作了每一个观点开始时的开场，也是用到了前面那张卡片的效果。但是注意我提到的2个重点，就是对序号的处理。像我们正常情况下，如果没有要求很高，可以直接用阿拉伯数字12345随便糊弄过去。但这一期我们主要打磨细节，所以连序号我们都要进行一个精心的设计。设计语言就是扑克牌的思路，不要觉得这个小序号细节实在是太小了，甲方或者观众可能看不出来。他们虽然眼瞎，但这些高级感都会潜移默化影响到他们对你片子的质感上的认同，从而按下他们想要找茬改稿的手。这边的文字我们给他们做一个排版，可以看到这里的风格其实有点像杂志封面。我们还添加了录像时候的相机 UI 界面做装饰去当外壳伪装，这个特效可以直接在特效库中搜索到。然后我们打出一堆数字出来，按照12345的顺序排列，将它们依次错开一点位置出现，删除掉多余部分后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数字增长的动画。这个功能其实在其他剪辑软件很方便可以实现，但是剪映还没有直接类似的功能，所以只能用土方法，只能土法炼钢了，用最原始卑微的劳动力解决最前沿的数字特效。把它们全选后添加入场动画滚入，做好后右键打包成复合片段关压起来。这里我们添加了一个小人思考的贴纸和思考气泡的贴纸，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假装这个画面陷入了深度的深度工作流思考。我们从贴纸库的图形库中添加一个矩形到时间线上，修改矩形的形状，让它覆盖到这个气泡，之后填充选择这个纹理图案，在遮罩中用钢笔把这个气泡的形状画出来。这里也是比较考验耐心，如果你不会用钢笔曲线的话，就像这样连续的点击也可以，只要鼠标点得够快，打工人的困难总比办法多。将这2句话的斜体打开，把第一句话延长至末尾，将它们放在刚刚做好的思考气泡上，调整一下文字的字号，重点字单独选出来标黄。回到这里，我们一边按住 Ctrl 一边选择刚刚的这些卡牌素材，然后直接粘贴在后面一份，将它们像这样堆叠起来。先隐掉其他部分，我们粘贴一下属性，之后将它们依次进行排列，就像打斗地主时你的手牌堆叠方式一样，精准复刻我在办公室摸鱼理牌的肌肉记忆。添加入场动画键选，做好后将属性同步到其他卡牌上，将它们拖到上层的轨道，还是像刚刚数字一样，把它们错开一点位置出场。
这样就有了卡牌依次展开的效果。做好后将它们整体调整一下位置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这最后阶段吧。第3条就太重要了，叫开业预告。通过这条视频，让别人知道我们准确的一个开业时间。同时，这条我们要植入产品卖点，这样就能保证你开业的一个人气。第4条叫产品卖点介绍。通过这条视频，直观的让客户知道我们的招牌是什么，同时我为什么要选择你们家来消费。第5条叫藏宝类，或者是抽取粉丝类。通过这类视频，能迅速的拉起我们跟同城用户的一个互动，让同城的人更加喜欢你。如果这5条视频你用的不错，别忘了回来报个喜。很好，非常不错。我们总结一下，这半段我们其实是对剩余部分的查漏补缺补充，这其中也用到了很多需要消耗时间的地方，比如说用钢笔工具抠图，还有排列那些卡片，都是需要耐心的，还有那个数字增长动画，这些都是需要耐心的，所以我们就单独罗列了出来。像这种操作暂时没有捷径，纯纯的磨洋工，主打一个慢工出细活的牛马工匠精神，需要一定的匠人精神。还有在制作的时候，一定要擅长利用新建复合片段将它们归类，不然像这种需要大量堆叠轨道的时候，后面修改会容易出错，一旦搞成一团乱麻，下次甲方让改的时候，你还不如直接申请重开机，剩下的就是添加音乐和音效了，搞完就可以果断拔掉耳机拎包下班了。首先先垫上这段背景音乐 The Juice， 开头这里拉出渐强，有些音乐开始时候太直给了，一般都需要这一步。开头先加一个转场音效嗖的一下，然后加这个提示音，后面这句加鼠标点击音效，接着加入波波，这里转场需要加另一个刷的音效，重点词出现，我们用一滴水音效，文案提到了引爆，咱们就加一个重音，加这种纸的声音是因为咱们的贴纸是地图，不过这个音效音量太轻，需要把音量拉上来，这地方添加一个翻转音效，再加2个鼠标点击的声音，音效库中搜索魔法音效，紧接着使用这个 DNA， 现在是咱们的卡片出现和翻转的时机，用相机拍照时候快门的声音，再次有请纸的声音，依旧是别忘了放大音量，声音很容易就被人声或者 BGM 盖住。小厨师来了，我们用亮一下，这里的字幕用了打字机特效，咱们就用相关音效配合画面就好，还是那个原理，音效能配合素材就配合素材，配合不了我们就配合特效，总之要让声音也丰富起来就行。添加突然出现音效，有些音效开头或者结尾总是莫名其妙多一个声音，前面的拍照声音直接复制过来用，画面包装都偷懒了声音，这一块也必须安排，但是出现位置还是得根据画面改一下，也不能直接就开摆了。再来搜索关键字搜，这是转场经常用的系列音，删掉开头空白部分，刚刚我们用的回忆刷一下添加进来，再补一个突然出现音效，音效库中搜索魔法，使用这个先尘音效，它这个音效库挺智能的，能根据你的关键字匹配相关的素材，再加入这个打字的声音，配合文字入场动画，这一段全都是这个特效，所以我们直接把音效延长到一整段，就喜欢这种。后面这个也是一样复制过来调整时长，数字增长动画，咱们就用这种齿轮或钟表转动的声音，感觉这种经典搭配，看到后都有肌肉记忆了。不过这种时间相关的用别的也挺奇怪的，后面这2个地方还是用这些音效就行。画面上是2个大大的保证，视觉上搞得这么震撼，声音上必须敲个锣安排一下，这是一个时长超长的音效，在文字差不多消失的位置才断就行，别忘了结尾拉一下减弱，不然听起来戛然而止，就显得非常廉价了。其实加多了之后看波形大概就知道什么音效该怎么处理了。这里添加挥动声，指的声音安排上，你看这个声音波形明显低，特别多都快看不见了。这里使用综艺字幕音效震撼出场，名字起得怪吓人的，倒要看看到底有多震撼。思考相关的还是可以使用这个一滴水的音效，也是经典组合。又到了打字机入场动画，刚刚那个震撼音效复制过来，不过这次得缩短一点，小小震撼说是把前面的一滴水音效复制过来。哎，怎么多出来一个？赶紧退下，下一段加这个 whoosh 音，这音效的名字竟然只认识英文不认识中文。到了咱们扑克牌的画面了，出牌的声音给安排上，这玩意咱们当初手搓了半天，声音必须配合到位，每个牌出现的时候都放一个音效。我要烟牌，结尾这里我们加先尘音效，以及完成任务闪耀音效。到这里声音处理完了，
咱们整体看看最终的效果吧。餐饮老板在开业之前必须要拍的5条视频，如果你想在1周内迅速引爆你的门店，让风云5公里的人都能知道你们家，那这5条视频你一定要拍了。借助新店的热度和短视频的精准曝光，迅速吸引新客到店。第1条叫做装修日记，先给自己设定一个讨喜的人设，然后告诉我们同城的人我是谁，我要开一家什么样的店，给足我们同城的人期待感。第2条叫做装修进度，把我们装修中一些好玩的事情分享出来，加深我们同城人对你还有包括你们门店的一个印象。第3条就太重要了，叫开业预告，通过这条视频让别人知道我们准确的一个开业时间，同时这一条我们要植入产品卖点，这样就能保证你开业的一个人气。第4条叫产品卖点介绍，通过这条视频直观的让客户知道我们的招牌是什么，同时我为什么要选择你们家来消费。第5条叫藏宝类或者是抽取粉丝类，通过这类视频能迅速的拉起我们跟同城用户的一个互动，让同城的人更加喜欢你。如果这5条视频你用的不错，别忘了回来报个喜。好了，这期的课就到这里，下班吃猪脚饭去喽。